马蓉作为一个普通人，不是明星却胜似明星，超强的曝光率绝对秒杀很多二三线甚至是一线的明星。而马蓉和王宝强也基本占据了2016年的娱乐新闻，也让2016年成为了娱乐圈的出轨年，真的是不简单。最近让千万网友牵肠挂肚的王宝强马蓉事件渐渐地淡出了大家的视线，不过最近马蓉上街被网友发现跟拍，让马蓉又火了一把。销声匿迹的马蓉在西安某商区把自己包得严严实实的，大围巾，但是你这样把自己包裹起来却对自己的孩子没有一点点的防备，难道是故意让看到的吗？不过想想经历了全国网友的吐槽和炮轰，如今的马蓉肯定心理过硬，什么都不怕了。各大网友觉得马蓉儿子像宋哲，女儿应该是宝强的，曾经那么纯洁的认为，但是马蓉已经把王子山改为宝贝子山，秒懂吧，会拆字的都懂，这是宋子山的意思。更可气的是，马蓉竟然被网友在西安尾随拍到小腹微微隆起来了，也就是马蓉的第三个孩子应该是他和宋哲的。